你好，请问我预约 VIP 病房是不是今仔日咱礼拜大？安尼明仔载才当顺利做恁病院上贵的定期医疗健检。歹势，你要来的 VIP 病房，要明仔载才会使带入去。预约程序敢若有问题？预约程序无问题啦，这件代志我透早就做好处理啊。Coco 小姐来替孙党人安排做预约，就等于是 VIP 转为 VIP， 那当做问题。好。我甲廖尊哦，你是一个会扣分的人，想不到这边竟然遮尔大心。我看哦，顶摆我离开了后，你就请人去调查，知影我是来替孙党预约做健检，对无？我这个人的优点哦，就是会汲取教训。我正常拢有要创治几6届啊，我当然要对你较了解，加做一寡研究，才会当有完全的准备啊。那安尼是做啥物研究啊？孙党会叫你替伊预约，这是表示伊对你足信任。而且这孙党的进前拢毋捌来过永信医院来做身体检查，这届伊愿意来，我相信一定是你予伊的建议，顺续要予伊来这做一下考察，对无？你确定我有遮尔好心？你应该毋是搁要来找我的麻烦吧？你想看啥？你真有问题。老实讲啊，恁永信医院的设备是一流的，医生有够专业，风水有够遮尔好。啊，可是安怎最近有遮尔侪负面新闻？就是因为安尼，我毋才会请孙党的家己过来看卖咧。啊，不过即马我知影原因了，什么原因？就是因为你啊！你看你，印堂发黑，乌云罩顶，气血不顺。卡叔，若是投资项目的合作对象是你，我怕真正要考虑一下。你讲我印堂发黑，有可能是我最近拍个乌啦。你讲我乌云罩顶，还是因为今仔日天气无好，气血不顺。我想应该是我最近伤忝啊啦。你若唔相信哦，你会当加观察我一阵嘛。我自细汉，我妈就讲我背肌足重，啊，搁有我命足硬。看起来哦，你真正就要紧这边合作呢。当然啦，Coco小姐，我是做有新生意，想要甲你学习的，唔知影你愿意今仔宴来甲我做伙食一粒饭？安尼刚好，卡叔，阮是答应哦，你请我食饭，那安尼我吃人嘴软，就要替你讲好听话啊。啊，毋过我若是拒绝你，又搁想过无你面子啊。亲像我哦，遮尔外行又搁无专业的人，互你遮尔用心伫巴结我，我敢会害你哦白了工啊。歹势啦，正正是因为我嘴臭。随去洗洗，啊，搁有，正像我狗眼看人低，是我的视力无好，我较等下就随去做一下检查，唔知影你安尼有愿意？你袂歹嘛，男子汉大丈夫，能屈能伸。若是这点哦，我欣赏你。既然你遮尔有诚意，我嘛歹势拒绝你啊。那安尼较等下，我就去订餐厅。唔知影你该食啥，也是有啥物特别要求无？我的要求哦，毋是有人真有自信，讲伊哦对查某人有偌尼啊了解，看查某人的眼光真准。我嘛想要知影你是安怎看我的，对我有偌了解。因暗晚餐约会，你要好好准备，我一个 surprise。为林志伟的生日会出来了后，妈就白讲话，
一直伫咧饭店房间内，连今日约妈出来食饭，伊拢不爱出来。在这里。你爱激动，慢慢欢喜，我毋是嘉文。你毋是？若是我就是承认啊。你才知嘉文？因为最近哦，总是一个无熟悉的人哦，一看到我就问问，你是嘉文？你是毋是嘉文？我一看你的表情哦，就知影你要问啥，所以规气直接甲你讲，你是毋通伤心艰苦呢，甲我无关系哦。你还信毋信哦？我看安尼啦。规气吼，你遐亲友团还是粉丝团的人少少咧，我来开一个记者说明会，看是哦，要去 DNA 嘛会用的啦。较免哦，互我一件代志讲遮尔济遍，我实在感觉足烦的。你看敢有需要？唔免啦。你看起来足失望的呢。你是有偌思念这个嘉文？嘉文是我老朋友，我真久无看到伊啊，真思念伊。啊，从近照一看，你虽然是甲嘉文生做是一模一样，但是气质无同款。你即摆是讲我无气质啦？毋是啦，嘉文较温柔，伊的好彩像是冬天温暖的太阳。熟悉伊的人都有当感受到伊的温暖。所以我无温暖。我唔知影，我嘛唔知你心内伫咧想啥。告诉讲嘉文伊是冬天温暖的太阳，我感觉你应该是神出鬼没的小野猫。喵！你个真会讲话嘛？看起来你嘛是一个表里不一的人。虽然哦，你的外表看起来亲像一个亲切无害的小鸽子，啊，不过哦，你是为着要掩饰你内心偏执狂野的大老鹰，对吧？你都要叫我啥？啊？我哪有叫你啥？你都要叫我小鸽子。我说你也不是嘉文，你哪会叫？拜托一个，我只是打个比方，好不好？所以，迄个嘉文遮尔古锥，伊拢叫你小鸽子哦。哎呦，歹势啦，又搁互你失望啊！啊无，互你一点仔安慰甲鼓励，你会当叫我三班嘉文。免啦。既然哦，你无需要我安慰者，你哦，就把这个失望的表情哦收起来。对啦，你叫什么名？哦，你安尼敢对？你一个绅士想要知我的名，应该先自我介绍啊。伊叫 Coco， 伊是我一个熟悉的投资商的朋友。Coco， 歹势，我电话讲伤久啊，啊你想接无聊？袂啦，有你的朋友陪我开讲，要哪会无聊？你哪知影是我的朋友？啊，你拄则拢向伊介绍我的身份啊！恁若毋是朋友，敢有需要安尼？你叫做 Coco， 这个名甲你较适配啦，比三班嘉文搁较合。既然安尼，以后毋通叫毋着名。同学，我今仔甲 Coco 就伫遮食饭是有代志爱讲啦，咱订餐厅的时间差不多啊，我来入来。恁两个人的表情哪会遮尔奇怪啊？袂使亲像情敌见面，分外眼红。我知影，
恁两个人拢介意迄个嘉文对无？哥哥，你是千万唔通伫咧伊的未婚妻面头前讲着嘉文这两字哦，因为你若是三番嘉文哦，伊这个未婚妻就是电文牌。我有大家无闲，我先去走。我嘛差不多爱入来。你若是三班嘉文哦，我甘愿叫你弟。多谢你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间餐厅的主厨真不简单，伊是目前华人世界摕过上侪米其林星星的主厨。要食这间餐厅哦，上歹伫咧3个月之前爱成订，若无是食袂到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你3个月前就一定先预约啊？因为你知影你今仔日会接受啊。是我甲这间餐厅的主厨，阁有一寡交情，我特别甲交代的，希望你会当感受到我想要甲你回实的诚意。哦，才食一顿饭尔，安尼就有诚意啊？若无你有啥物要求，你讲，我一定做会到。既然你遮尔有诚意要向我道歉，你是毋是应该先向我回实的啊？coco 小姐，之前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伫遮我做生意，甲你回一下实的。那安尼，你敢知影你是倒位做毋对？之前我无应该以貌取人，看你扮做观众秀，就认为你是一个无水准的查某。我嘛无应该看你甲孙党的做伙，就认为恁两个有介歹，是一个行为无检点的查某。一届搁一届对你讲的无客气，是我毋对。真好。所以你愿意莫甲我计较啊？欸，我饭拢还袂食呢，我无得回答你这个问题哦。对，先食饱。啊，你有啥物唔敢食，还是袂当食的物件无？免啦，你甲恁主厨讲，刘董事今仔带贵宾来，伊就知影。欸，等一下，你刚才问我讲有啥物袂用的食唔敢食，啊你若拢无问我爱食啥物啊？我已经甲主厨拍过一个号啦，伊准备的物件绝对是上好的，你一定爱食。谁讲的？常常有人在请我食饭，不管是澳洲的龙虾、加拿大的象拔蚌，还是日本的和牛，食的哦，我早就一定食到鲜啊。今仔日我想要食一寡较传统、较简单的料理。你想要食啥？替我蒸一尾沙白鱼，烫一回虾啊，温瓦萨比，还有两罐米露。你想要食啥？安怎？伤过粗俗啊？我就知影，你哦这种以貌取人的歹习惯哦，还是改袂过来。啊对啦，恁敢有烤鸭？恁遮的烤鸭上好食。那安尼就来一只烤鸭，还有准备一副手套和这位先生。等一下就互你来做 table service。哇！对啊，你是心脏科医生呢，你的手哦一定真卡，还有啦，你对这肌肉骨骼的构造嘛真了解。啊，毋过因为我哦身体健康，无这个机会去体验你的技术，所以啊，就互你哦好好表现一下。所以你等一下哦，爱替我拔虾仔壳、紧鱼翅，还有这烤鸭哦，爱去骨切片，请你哦。好好向你认为遮粗俗的料理回一下实例啊！
敢卖替你准备手术刀？免啦，调这位小姐的意思去做。是。来，一切拢拣出来啊！咱的虾仔甲烤鸭得来。这鱼仔吧哦，互你紧到咧烂糊糊，看起来阁歹食。那无，我阁叫伊食一杯好啊。毋免啦，我也食袂遐济啊啦。搁再讲，这种粗俗的料理，你一定食袂落去。沙巴鱼这毋是啥物粗俗的料理，好无？这沙巴鱼哦，是鱼仔内底营养价值上悬的呢。咱应该多多推广，叫大家拢爱食沙巴鱼才对。知影毋对就好啊。以后莫搁安尼看袂起，你看到的任何物件。好。你是咧看啥？啊，可毋紧饲我食啊？啊？哦。啊。这医生手艺那遮尔歹哈，紧一个鱼刺拢紧袂清去，你看卖。你这种医术，我是要安怎互孙等甲你合作啊？歹势啦，若无我阁拣一杯互你好。唉，等下我还有2项菜，你哦毋通阁互我失望呢。互你安尼对我服务，你敢嘛感觉足委屈嘞？袂啦，啊你愿意互我这个机会，甲你会师咧，我应该欢喜才对吧？既然若是安尼，你毋得较笑的，你笑起来较缘投啊，而且呢，我毋才食会落去。啊，虽然讲清茶甲气质完全无共款。毋过，这个 Coco， 哪会甲小太阳生做遮尔像？伊敢真正毋是小太阳？咱两个代志，因为记者的相片，先把真相讲知影。啊，我比100万是袂要紧，也毋过你总无可能叫我比1世人啊！这件代志是你写出来的，凭啥物甲贾云拖落水？贾云也是已经斗相共，咱所有的人都准备等死啊呢。你真正当作这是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，这都是几乎头前应该付出的代价。敢讲你就会无条件原谅伊外遇啊？为着咱的将来，真正拜托你，暂时爱进来啊！阮是调查局人员，你的口座在短短几天内底就将伊的资金汇入。检察官认为你有洗钱的嫌疑，所以要查考你的电脑和相关的证据。这是法院开的搜索票，请你配合调查。非得我就是袂当看你安尼为难你家己。我即摆有打电话给姐夫，伊免想要秘伫你后壁做梳头乌龟。佳宇别乱啊啦！好啊啦，我今仔日大发慈悲，互恁另外一条路行。是啥？你拄则毋是讲要甲恁翁离婚？只要你甲闪电离婚的消息，敢若互我独家，那恁翁外遇的消息，我就会当压落来。闪电离婚，3天一到。你若是无确定要离婚，那安尼遐个相片啊、新闻啊，我保证所有的人拢看会到。